这米花真好吃。大姐，我不能吃辣条，我有点不舒服呢。不舒服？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一直咳嗽呀？不知道啊，刚才好好的，突然就咳嗽了。来福，我看你咳嗽的有点厉害，要不我去找大婶，让大婶带你去医院看看去。不用，我吃点爆米花就好了。那怎么能行呢？我去找大婶去了啊！不用了。这都不知道上哪玩，大妮儿也不在家。大妮儿，我正要去找你玩呢。点点，先别玩，有大事儿。大事儿？什么大事儿啊？来福他一直咳嗽，然后我感觉他都快出不来气儿了。啊，有这么严重吗？比这还严重呢，他的肺马上就要咳出来了。啊，那该怎么办呀？你去找大婶去。行，大妮，你帮我去看诊我哥，我先去了啊。快点。妈呀！这个不能吃，这个应该也不能吃。那他大婶子挖的野菜在哪儿弄的呀？妈！怎么了，甜甜？我哥他，你哥他到底怎么了？我哥他快不行了！不行了，怎么回事啊，甜甜？大妮说，我哥的肺都要咳出来了，你快回去看看吧。他在哪呢？他在家呢。来福，怎么还不回来呀？大妮，大婶，你终于回来了。来福怎么回事啊？大婶，来福咳嗽的厉害，1分钟咳了10万次呢。啊，比甜甜说的还严重。来福，等等我呀！来福，你怎么样了，来福？怎么了？哥，你的肺还在不在啊？肺在呀。那就好。大妮说你咳嗽的肺都要咳出来了，幸亏我们回来的及时。我只是稍微夸张了那么一点点。那你说来福1分钟咳嗽10万次？我这是用了非常夸张的修辞手法，来福1分钟咳嗽了大概有10次。10次？来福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回事啊？我只不过是刚刚喝水呛着了，吃点爆米花就好了。甜甜，怎么回事啊？你怎么说你哥不行啊？这也不怪我呀，是大妮说我哥肺要咳出来了。我还有事儿，我那叫我先走了。这话让你们传的。我出去找野菜。是不是呆